好头疼啊，朋友们。我们家翔翔现在咳了半个多月了，小门诊还有医院都去过几次了。上次就前几天吧，也来这个人民医院了。一个小感冒，没想到那么难治。这2天赣州都是雨夹雪天气，看能不能拍到你的白眼。哎，还好，看不到白眼。快点过来。好多人啊，那么多人，咳得太久了，然后医生说要照个片，现在先过来这边交费。看外省的可以吗？不可以啊。看你的医保用不了才嘛。医保用不了，是异地的。13块钱拍片，胸片哦。这边，哎呀，你好，放心，这个语音。对，背靠着它。消费正在涨电，请勿离开。支气管炎6根肋骨、7根肋骨、8根肋骨、9根肋骨、10根。为什么我只有10根肋骨？一个感冒看了半个月，终于搞清楚了，是支气管炎。之前来这边只是验了血，没有照片，所以吃的那些药、打的针啊都没有效果。118.6块。走，打针。2天的药，输液、雾化，还有口服的。终于打上点滴了啊！刚刚雾化做完了。一个感冒治了大半个月，他这一次的感冒也怪我们家长有点太心急了。之前在小门诊打了几天点滴没效果，然后我们又去换别的小门诊，后面也没效果，再后面又到这个人民医院。这边化验了血之后，觉得没什么问题，医生说叫我们继续吃药，开了一些口服的。后面口服的药没什么效果，老方又带翔翔去另外一个小诊所，就是人家说哪里好，我们就去哪里。后面小门诊没效果，现在又回到这里来了，所以搞了差不多大半个月，每天都很咳，不咳还好，一咳就是要咳的要呕的那种。